大家好，今日 AI 分享索尼开源 AI 音效神器，视频一丢，音效自动生成。下载简介中的链接，然后解压它，双击 Rambat 页面搜索12700178860。先测试下文本生成音效，输入声音描述，这里描述要用英语，中文效果很差。然后修改下方的参数，然后点击生成声音按钮。切换到视频配音，上传静音视频，然后输入描述。下面参数可以选择时长以及音效延迟校正。最后点击生成视频按钮。OK， 分享链接我已放在简介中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快去下载吧。